请咱做伙来领受上帝的话。记载伫旧约圣经出埃及记第3章第1到15节。出埃及记第3章第1到15节，标字圣经记载伫第62页。出埃及记第3章第1到15节。摩西故伊的丈人米甸的祭司亚特罗的羊群，赶羊去旷野的后面，到上帝的山，就是何烈山。耶和华的使者伫七八内火焰中对伊出现，伊看见，七八互火烧，七八也无倒去。摩西讲：我搭要挖过去看即个大的景象，即个七八怎样无倒去啊？耶和华看见伊挖去要看，上帝就对七八来叫伊讲：摩西，摩西！伊就讲：我伫遮。伊就讲：你无伫跟我来，就脱你脚里的鞋，因为你徛的所在是圣地。佮讲：我是你的祖公的上帝，亚伯拉罕的上帝，以撒的上帝，雅各的上帝。摩西遮伊的面，毋敢看上帝。耶和华讲：我的百姓徛起伫埃及的，因的困苦，我实在已经看见啦。因为着独工下来嚎叫，我已经听见啦。我本知因伊的痛苦，当我落来要救因脱离埃及人的手，带因出迄个地，到肥水开阔的地，到老年甲密的地，就是迦南、赫、阿摩利、比利洗、希米、亚伯斯遐个族的所在。当以色列人嚎叫的声，到互我听见，我也看见埃及人苦楚因的艰苦。第10节，当你来，我要找你去见法老，带我的百姓以色列人出埃及。摩西对上帝讲：我是甚物人，通去见法老，带以色列人出埃及啦？伊讲：我实在要甲你伫地，你带百姓出埃及了后，你要伫即个山服侍上帝，这要做我找你的证据。摩西对上帝讲：看啊，我到以色列人遐，对伊讲：恁祖公的上帝找我来恁遮。因若问我讲，因叫什么名？我要甲因讲什么啊？上帝对摩西讲：我是自然而然的。佮讲，你着甲以色列人安尼讲，自然的找我到恁遮。上帝佮对摩西讲：恁着对以色列人安尼讲，找我到恁遮的，就是耶和华恁祖公的上帝，亚伯拉罕的上帝，以撒的上帝，雅各的上帝。这是我永远的名，这是我的纪念到万代。以上，这是啥本堂由牧师来讲道，所要讲的题目是超自然的三句，超自然的三句。请咱同心来祈祷。特别上帝，你伫逐世代竞选人，正做你的册用，你也伫逐世代对你的百姓伫遮来显明，互阮会通伫信心的中间，甲你相遇。当阮拄着你了后，阮的性命就要看见奇妙的代志、奇妙的作为。开阮的心窍，互阮通明白圣经中的真理，教是阮真捌你，知影你甲阮三合同在，互阮用信心来进入到你应允的地，领受你丰丰富富的恩典。同心祈祷，靠耶稣的圣名，阿门。愿兄弟大家平安。甲你的边仔祝讲上帝祝福你。上帝伫逐世代竞选人来正做伊的册用哦。上帝嘛伫过去竞选摩西，互伊伫伊的生命内底看见迄个无可能的，要正做有可能。我请问咱大家看到一丛树，火在倒，
你会安怎做？赶紧摕一桶水来甲破花对无？安尼有火花去啊！我跟你讲，对无？啊是讲袂火气，紧起来吼，甲转吼。我想对于一个，这是可能咱自然的反应，但是摩西伊伫即个何烈山，也是所谓即个西奈山，伫遮甲上帝相遇，就是拄着上帝。对迄个感觉无可能的异象的内底，互咱会通伫遮来看见，伫上帝无有迄个无可能的代志。所以透过这焚而不毁，啊，这烧总是烧袂毁坏，成做台湾基督长老教会一个标志吼。咱长老会的一个记号就是这个气皮互火烧袂毁坏。我想透过这个要提醒咱，伫咱的生命内底，我想上帝要哪使用你我，成做这个世代一个祝福。摩西对于咱来讲是一个真熟悉的信仰的人物，总是对一般的人来讲嘛，小可熟悉啦吼，有甲拍做电影10条街吼，还有咧漫画吼，这个卡通影片吼，这用电影的方式伫遮来拍有关伊伫伊的一生所经过，上帝安怎使用，所以大人囡仔拢捌看过。其实透过这个故事，要伫遮互咱了解讲，伫迄个无自然的过程中间，上帝安怎使用自然界对咱来讲话吼。要彰显上帝的疼，较要紧，要改变一个人的生命，毋是遐容易。总是上帝若要改变咱，是一下仔久，一10年，人就会通改变。所以常常兄弟姊妹咧讲，哎呀，阮啥物人带拢带袂来，讲祈祷，替祈祷，只有祈祷。你讲甲有罪无烂，伊无要相信，无要对你来祈祷。你要看上帝安怎伫迄个气皮互火烧，上帝对迄个内底发出声音。所以帮咱互咱知影讲，上帝嘛透过环境，透过声音，透过互咱所看见的，透过上帝伊的话，借着伊的话伫遮要帮助咱。互咱人看见上帝伫咱心上生命的一个呼召，甲伊的心意。所以你知影摩西伊拢总活几岁敢是？是无？较有信心的讲是啦。有人是讲敢是你着小可求求的吼。所以我定祝福人讲，祝福你食120岁，毋免牙乖还佫会收厝税安尼吼。120岁，所以伫个生命内底有真做3个阶段吼。第一个40年，第二个40年，甲第三个40年。所以咱要透过摩西伊的生命，伊甲上帝伫遮拄着然后有遮个异象呼召，对。气皮内底，哇，佫会发声，迄若一般的人就走甲喷空的，对无？惊甲离裤骹所以伫遮咱有看伊讲，伊伫遐嘛惊吓咧，上帝来讲，鞋仔脱开这是神的所在，读这段圣经，我随时想到伫何烈山，还是讲西奈山这个情景传说啦传说这个摩西看到这个气皮火烧无去伫即西奈山骹，一个叫做凯撒林修道院、凯撒林修道院内底阮有机会伫遐看导游伫遐讲当时摩西伫即个所在来看到气皮火烧我感受到。摩西伫当时安怎伫遮
甲上帝相拄，吼，啊有机会佫爬去到伫迄个西奈山顶，吼，伫咧看，拢安尼无啥物物件啦，石头啊尔定啦，一寡树啊安尼，无几丛，吼。伫迄个所在，上帝嘛要显现。伫迄个所在，毋是讲足丰富的所在，伫这真欠缺的所在，上帝嘛要显明，互伊家己本身，互你熟悉呢。所以伫你的生命内，你感觉真欠缺、真失志的时阵，上帝无离开你哦。所以咱来知影讲，无论你点伫丰富，点伫欠缺，上帝拢甲你相甲同在。今仔咱透过这段的经文，这段的故事，要直接来看讲，咱有当时在意伫啥物人的眼光，安怎来看咱？摩西头前的40年，伊倚靠上帝，本来是爱死。这犹太人、以色列人太后生的，所以埃及人就惊啦，是吧？惊讲这个生查甫婴，就安怎死？若查某婴查某囡仔毋免惊所以以乐啦是这咱这教会长老即摆成功欢喜甲佫有应空接受也嘛做阿公感谢主。总是你知影伫迄个时代，做阿公若查某囡仔、查某孙还佫好若查甫孙呢爱死。所以上帝用奇妙的方法互摩西互即个法老王的查某囝甲捡去饲所以自细汉就甘迄个金汤匙的啦伫遐来大汉。所以伫40年中间，伊倚靠伊的气力伊接受到真好的教育训练，甚至有军事的训练所以可能练到身躯真勇。无圣经讲安尼一木落尔迄个埃及人就死啦表示伊身躯真勇健咧伊的家世好背景好。佫自细汉伫王宫大汉，所以咱看真好的能力，甲侪才会才调所以即款的人应该伫即个世上是足成功的，敢毋是伊感觉自我的形象嘛真好呢。其他的圣经有记载讲伊自细汉就生了足缘投即个气质足好，所以照人看伊外在、伊的条件，伊对家己嘛真有自信所以自我的感觉、自我的形象，感觉足好的你看你边仔咧，看者甲看者有自信无？有啦总是我来讲，你若讲一句你今仔日感觉无介水呢？是讲你今仔真水画面就水变对吧？变笑面也是变歹面对吧？所以有当时会因为别人的一句语言一句话影响咱的面相呢，影响咱的心情即摆咱看伊讲摩西伊嘛是安尼啦。伊拄仔开始感觉讲我的形象好。我的家世好，我的条件好，所以伊可能自细汉伊的老母做伊的年母啦而且甲教讲你是啥物款的人，你是迄个以色列人有一天伊就看到啥？伊就看伊讲即个埃及人伫欺负啦，伫欺负即个以色列人伊的同胞所以伊就为着啥？伊的同胞伫遐出头咧，我有才调，我有气力所以伊就出面出头，无拍算讲一群就甲迄个埃及人拍死当时伊感觉讲这我为着即个弱势伫遐来出头所以感觉无安怎
我嘛王子啊，所以有迄个官兵。但是咱有看伊讲当伊本来感觉我拢会使，我搞。伫咱的中间嘛，常常我靠这外在条件、身世这背景啊，所以伫眼光的中间，感觉我会使，我会搞。但是当别人在挑战你水、你歹，迄个时阵就会影响你的心、你的内在啊。所以自我的价值观、生命就开始受挑战啊，影响。我较早我感觉我著足够作为，但是伊甲讲一句，开始安怎？开始著伫遮来安怎改变哦。当伊第二天第二天，佮看到两个家己的人，以色列人伫冤家啦。所以就做公亲嘛，对无？去安怎？莫冤啊，莫冤伊的同胞就甲讲安怎？是啥人设立你做阮的首领甲审判官？是啥人？就提出挑战啊，质疑啊。伊本来讲我应该若照我的条件、我的背景、我的关系，我会使啦但是听到伊的同胞呢，伊咧为因出头，总是讲，你是要拍死我呀？亲像拍死迄个埃及人哟。我讲即句话，你知影？摩西着惊，即个代志真正显露出来。所以自我的价值观、形象、关系等等，拢受到挑战嘛。质疑。什么人叫你做阮的首领？什么人叫你做阮的审判官？所以伊就开始逃走啊！你知道？当法老王知影讲伊杀死人，王子犯法甲安怎？甲遮一般百姓共款啦所以伫遮要杀伊啊！摩西甲知影讲啦，另外人外有人嘛，对无佫有比我较悬的，比我较有权柄的人，所以伫即个过程中间，摩西伊的性命的过程出现形象受破灭啊。对一个王子，即马变啥？杀人犯呢然后伊知影讲，我无法度啊。本来靠着伊的条件、伊的所有的训练、伊的背景、伊的家世。伊感觉我会啊，我会使啊，万能的啊。但是拄着即件代志，一个人会讲一句话若定，无论是即个同胞还是法老王，伊就爱选择啥？逃闪，走到伫米甸，走到伫旷野。本来是一个真繁华的都市，总是伊即马因为别人的一句话。因为别人对伊生活、对伊的自我价值观的挑战，所以开始安怎？自我形象破灭，失去本来对家己的自信。所以伫遮咱有看讲，因为惊，所以伊就开始逃走。逃走一走就走几年啊？40年兄弟姊妹有当时啊，伫咱的信仰的生命过程中间，咱有咧逃走无？咱有咧逃闪无？有咧闪避？有咧闪避上帝的呼召啊无？这是伊人生的第二阶段。嘛咧提醒伫咱的人生的阶段中间，你有亲像这个摩西伫啊，一直咧逃闪人的眼光、人的看法。也是逃闪上帝的呼召，所以伫这逃走的过程中间，我想这有也在提醒咱，当有当时牧师在呼召你，伫遐伫讲来做伙来参悟时，我无法度啦。总是伫主内底要帮咱重新找到一个自我的价值，透过摩西甲上帝自然界中间无自然的相遇，拄着
相拄安尼吼。伫迄个无自然中间，你也看讲一丛树啊，有火烧，阁烧袂去，这无可能的代志嘛。哦，你若甲放火烧，一烧就烧烧了去啊。为什么这丛树啊无法度伫遐来烧？阁对即个气皮内底来讲出声音。上帝互咱看见，上帝互咱听见啊！看见迄个无可能的，要真做有可能；听见迄个无可能的，要真做有可能。摩西互上帝使用的时阵几岁？80岁。咱就看到拄仔徛出来遮，加起几岁？对。但是拄仔副歌，哇，武总，拄仔是武总长了，唱啥？毋免惊，耶稣伫遮吼，毋免惊啦，耶稣伫遮啦，毋免惊，耶稣伫你的性命甲你三甲同在啊，阿免嘛。所以，大家当出来唱歌服侍呢。有人讲啊，毋爱啦，我高声去食喉，歹听啦。我愈唱愈好听啦，我甲你讲，对。啊，拄啊唱的有好听无？哦，甲因拍拍啊，祝福一下。80岁摩西互上帝使用啊，对无？咱遮吼，嘛有遮个岁数的，感谢主，互上帝使用。检测有当时咱会感觉我80岁啊，我老啊啦，老花啊，啥物老花啊？老是老花啊，叫老搁兼血不的，你知无？所以咱毋通叫老花啊，即摆叫年长者吼，年长者。你茫家己爱看做讲咱像迄无路用吼，咱马嘛有一部踢，对无？所以也即无上无你嘛比啥物人较济啥？较济啥？经验较侪时间，对无？较侪钱有无？阿妹嘛，感谢主吼，所以你毋通看家己无啦吼。所以伫遮咱有看去，在这过程中间看去，感觉有人说感觉无可能，但是上帝要互无可能变成做有可能哦。对气皮内底佫有声音哎哟，那一般人就惊死啊，对无？哦，摩西嘛惊诶，上帝讲这是神圣的所在，甲你鞋仔脱开，意思讲。伫个生命内底，伊爱分别罪性，献身来分别罪性。所以伫咱的生命内底，咱嘛要分别咱的生命罪性。当上帝对咱显的时，无论伫你的厝，无论伫你你徛起的所在，你骹踏的所在，迄个就是神圣的所在。上帝要互你骹踏的所在是分别罪性的，要成做伊的车用啊。这段圣经伫遮咧描写，伫这40年，上帝伫西奈旷野，伫遐对伊来显明，然后对伊来讲话，伫遮来，互摩西知影讲，我是虾米款的人，虾米款的上帝。所以伫遮摩西吼惊，毋敢看吼。伫遮叫伊讲，我要找你，要伫遮来使用你。哦，你毋免惊。透过即个真奇妙、超自然的即款的意象，要互摩西来用心伫遮来认捌。过去伊是用伊财物啊，有当时咱看圣经拢用咱的想法、咱的财物、知识啊、知识，咱的财、咱的物。你看即位上帝，并无用心灵伫遮来认捌伊。今日会前的读经讲啥？用心灵，用你的真诚伫遮来敬拜。所以对迄个当甲主上帝当头对面的时阵，上帝的声对伊来讲，我是啥物款的上帝？互伊真正认捌啥？我是恁祖公的上帝啊！祖公的上帝，阿伯拉罕、以撒、雅各，或者是过去伊伫伊的知识内底认捌嘛？是救苦救难的上帝有无？
我听到我的百姓伊哀哀叫的声啦，困苦，所以我要落来，表示讲这个是活我的上帝，毋是踩伫踩伫个神嘅桌顶的上帝嘛吼，伊知影咱的苦，伊要救苦救难过来咧，讲你毋免惊，我甲你三个同在啦。我是自然自然的上帝，意思就讲我对阮起头就有诶啦，毋是受造诶啊。过去咱所拜是安怎？有骹袂行，有目睭袂看，有手袂摕啦。无神就挖一空，后壁挖一空，甲入神，对吧？无目睭就甲开光点眼。若袂开光点眼，佫爱用红布放来，袂使黑白看。神袂使黑白看，奇怪。姊妹，总是了讲有高知识分子、博士、硕士，也是讲其他的遮大人物，拢嘛爱拜甲。咱要认捌这位上帝，甲你有啥物关系？迄是恁祖公的上帝啊，恁老爸老母的上帝啊，甲你有啥物地带？甲有啥物关系？你今日来信耶稣，是因为你的老爸老母吗？恁老爸老母咧食饭，你会饱袂？会袂？袂饱啦，那真要足怀疑，袂饱。爱肯定啦，就是袂饱嘛。伊咧食是伊饱，你食你饱，对无？所以兄弟姊妹，你的上帝甲恁爸母的上帝是个人甲上帝关系嘛。所以上帝有囝无孙啊，有阿免无？有囝无孙，所以你誓约，我牧师会来问啊，你有信上帝做你的天父啊无？那恁爸母信主，我敢会甲伊问讲，你有信上帝做你的阿公无？无嘛对无吼？做咱的天父啊，所以你甲伊家己有这个关系啊。上帝对摩西伫遐讲，我是你的上帝啊。虽然是恁祖公的上帝，嘛是你的上帝，所以我要甲你三个同在。兄弟姊妹，咱的上帝是啥？毋是干那你的是大人，你的祖先的上帝，嘛是你本身的上帝。你家己去经历，迄个无可能要变成最有可能。上帝啊，透过伊的心意对伊来讲话，我要，互你认捌我，认捌我的计划。我的百姓咧哀惨啦，即摆我要我听见啊，我知影我要落来，要来帮助，所以要透过你啦，兄弟姊妹，这嘛一直咧提醒牧师，一直提醒咱的亲男朋友，也个还未信主的，也无。足济啊，抑佫真济还未信主嘛。上帝有听见啊，所以上帝嘛咧对你讲话呢，你会使咧，牧师我袂使啦，你会使啦，上帝伊话，有首诗歌对细汉我就对年轻的时阵我就真爱上帝话。上帝能照着运行，在我们心里打理，充充足足地成就一切，超过我们所求所想的。上帝话，就是讲，伫教会，伫你的生命内底。伊要伫遮来做过去你毋捌看过，讲上帝话啦，伊无恶正的事。这首诗歌一直咧激励我，对年轻一直到即仔，上帝话，所以呼召，互我会当真做伊的采用。上帝嘛要对咱讲话呢，讲你会使啦，袂使我走路的呢。我怕死人呢，伫伊自我形象内底已经受伤了呢，我哪会通真做你的采用？
总是上帝讲，你来，我要找你，去到埃及，啊，我就对遐走出来，你搁要叫我倒转去，啊，毋是自投罗网，对无？总是上帝，摩西伫伊的第三阶段的生命内底，上帝要帮助伊做一个极大的事。上帝要交托伊交代哦，我即摆要交代你哦，甲我的百姓安怎带出来？上帝嘛要对咱讲话呢，甲我的百姓对你的家族迄个困苦和无信的中间，甲安怎带出来？兄弟姊妹。上帝对摩西讲：“你来，我要找你去。你来就跟我，然后呢，你就爱去。做礼拜了是爱安怎？毋是结束呢？来做礼拜了是一礼拜开始嘛？恁就爱安怎？去啦！耶稣讲：恁就爱去，招呼万百姓来做我学生。上帝伫摩西生命内底，放一个真要紧的生命的价值。”今日毋是搁再为着你来我，你爱去执行我的救恩的计划。所以这2礼拜拢伫带东港去树林遐咧上课吼，因上课牧师爱斗教课，拢咧讲一个真要紧的，就是讲你爱设定对象，你爱看见你的亲友的中间有未信主的无，一个两个。一个甲设定你一个亲友定定咧见面的，总是伊未信主的，有无？恁的中间有即款的人无？按设定1年设定一个就好无？一个好唔好？拢无啥声哦，好唔好？讲真诶哦，你茫凊彩讲哦，讲话是有官兵的吼。牧师会帮助咱安怎去设定对象，然后安怎为祈祷。教会嘛会办我遮个较软性的活动吼，较适合因的即个活动聚会，然后会甲咱讲招因来，吼。但是因为上帝话，过去咱检采讲，我袂使啦，毋通啦，吼。所以上帝讲，你来，我要找派你，你会使。啊，我无喙水啦，我的喙钝啊，钝啊。圣经拄啊，你若行到第4章哦，我无口才意思啦。哦，上帝讲免惊，我互你口才。我无迄个权柄啦，上帝互你权柄，安尼好毋好？所以互你讲话就有气力，互你有信心，免惊啥。第一，上帝讲我要甲你安怎三角同在吼。所以咱这段这阵仔的信息拢咧讲，上帝甲你三角同在，上帝甲你三角同在。上帝若甲咱三角同在，咱就免惊啥。顶礼拜咱讲啥？上帝甲啥物人同在？拢幸福我圣爱伯兰吼，对无？哦，上帝嘛讲我甲你三个同在啊，我要祝福你啊，哦。今仔日的圣经讲，摩西，我也要甲你三角同在，所以你来，我要找你去。你本来讲你袂使，总是今仔日我讲你会通伫遮来做。兄弟姊妹，上帝对你讲，我也甲你三角同在，无论外在条件偌尔啊歹，上帝拢会通使用你。何况咱每一个人拢有上帝无共款好的恩赐啊，所以伫咱的生命内底，若有上帝同在，就会当恢复咱生命的一个价值。自我的即款的价值观会重新伫遮来受起造。所以老人踮伫基督内底，伊要成做啥？新创造。啥物叫做新？你的思想换新，你的观念换新，你的价值观换新。上帝恩典就源源不断进到你的生命。最后，咱来看，咱听了，咱要怎回应啦？生命教育，咱咧看这志工哦，还搁咧欠咧，欠教这生命教育的老师咧。有当时咱讲我袂用的啦，上帝讲你来，会啦，我要找你。
所以伫因咧备课的中间，我甲因鼓励讲：你会使哦。其实咱拢会使，是小可惊惊啦吼。常常甲主伫遮来常会透过你读上帝话。本来你讲我袂话，总是上帝话。第二呢，勇敢踏出你信心的脚步。上帝讲你会，所以我靠上帝讲我会。来，咱下骹即句啦吼。我靠上帝，我会，我愿意来做来。我靠，来过一遍来。当咱用上帝话在宣告，我靠，迄个加天互我开力的，我安怎凡事拢会三甲来祈祷。主，阮奉你的名，三甲组织，三甲敬拜，因为你伫即个所在。你讲你若甲阮三甲同在，阮就凡事拢会。感谢主，因为你的话在激励阮，帮助阮，互阮看见摩西的性命对。伊感觉家己话，总是拄着外在人的讲法、看法，人对伊的评论，所以伊伫遐失去原来自我即个价值。总是伫上帝，特别上帝你家己伫遮对伊来显明，互伊认捌，你是伊的上帝。今日对阮的性命嘛咧讲话，你是阮的上帝，你是我的上帝，所以互阮。重新会通认捌你，也会通对你来领受你所想事的权柄气力，互阮我靠主阮话，当你查欠阮，护掉阮的心，阮永远用信心伫遮讲，阮愿意来接受你的呼召，接受你的差派，到伫阮的亲友的中间，引带因来到主你的面前。脱离迄个苦难的环境，脱离迄个灵魂受绑的环境，会通进入到伫主你所享受即个迦南应允的所在。听阮伫你面前恳求祈祷，靠耶稣的圣名，阿门。